哇！哎呀！Oh my god！ 哇！哎呀！不是一个，死了两个，不行，魔王出场。这两个好像啊！小优，你要看他，他是你上一世，前世今生，白痴，生物系啊，什么东西？哎，这是吃了有一个擒拿术，死了，这是假。你要看他，看他，小优，你要看他，不是一个，死了，不行，死了，一条命，你可以有十秒的休息，缓一下，他是有吃地鳖虫是不是？猪油一条命去喽。他会用根，这是什么节目？一条命，挂了，再吃一条，去一条，是。这个大魔王也太疯了。你没有看过更猛的十秒的休息时间，有，你问大哥，忍住，四秒，这超强的，三秒，这太有回忆了，两秒，一秒，来看我，看他，好了，好了，恭喜小优破关。你有十秒钟休息时间，守住了，很棒。前秒觉得我的魔王太强了，太强了。上一个有更多，差点要死掉了。你回去看播出，时间到，好，带上阿曼达，请帮我们带阿曼达。好，来哦，我讲阿曼达很烂，阿曼达很烂，这是 PK， 阿曼达很烂，加油，阿曼达，认识你的魔王。要先跟他熟悉一下。哎，好礼貌，客气哦。阿妹打好客气哦。阿妹打表现不错哎。哇塞！其实他只要拿出一个东西，阿妹打就笑了。对，魔毯。哎呦，好差！是因为痛啊！完了，这要忍住哦！经典惩罚，小心！开始杀蛇，嘎！扣上了过来，冷雷组啊！完蛋了！哇！还是笑吧，还是笑，走这种的。没来问你是他脸不上去。来喽！这个会怕，传说中的脚底按摩啦，终于要登场，这个算是出奇招了啊，还是我们的，这算蛮温馨的，是啦，蛮温馨的才好的，还好，因为自己的嘛，自己的，长文，哎，后面提供了很多。别人干扰，不能靠魔王干扰。没想到 Amanda 还蛮强，他要干嘛？对，真的，这完蛋，完了，这个会死掉。Oh my god！ 我跟小优差这么多，这个不行。哇塞，危险！失败，来十秒钟休息。
过了，还有吗？了不起，带上王婉儿，了不起，简单，来，王婉儿压轴，表情控管，注意哦，王王随时会从四面八方享受。好的，你穿反了，你到底要穿多久啊？穿反了，穿反了，急眼了，这个也是一招吗？这应该是真的穿反了，而且拿不起来，因为刚刚脚突然水肿。是不是很错？这个魔王感觉有点职业倦怠哦。好，微笑哦。哎呦，淡定哦，这个好淡定。哎，不错不错，厉害。哎呀，厉害哦。好，要用别招了，这边还有别的。哦。哎呦，拉到这里了。感受感受一下，感受感受。我觉得好重哦。喂他吃。我觉得很重。你给他吃两个，刚刚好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你好狠哦！真的吗？啊！来，生命啊！啊，一条命，一条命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太难了。啊，好。算哦。你可以有十秒钟的时间休息。好。好重啊！快重。我也觉得好重。不是，那个真的，你也喂太多个了吧？那个真的是他的鞋子吗？好臭啊！真的吗？我臭吗？我不要，我不要，他不是挑战者，他不是挑战者，哎，我们不是挑战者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冷静。为什么这边都会有那个蒜头的臭味啊？都是你啦。整个淡定哦，淡定哦。哦，好臭，臭，肚子好痛哦。该不会要一起吃吧？而且我妈在那个。吃，好吃，好吃，超好吃的，好，很 hold 得住哎。好的，没你的吃了，通过，所以是一条命，请离开。蛮强的，蛮强的，厉害厉害。好可怕，好瘦啊。好，请回，请收走，收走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淡定，开始，比较不会乱哈。哇哇哇！一个一个来哦。OK 哦。来哦。来图书馆喽，这边图书馆喽。来哦。没事。哇！哎呀！哦 ，My God！ 哇！哎哎哎，尽量不要肢体太多接触。对对对，肢体肢体肢体。好厉害！好厉害！哇，森达厉害。成功。都没事哦，没事哦。森达很厉害，好，很厉害。他挡扛得。还有四条命的森达，其实森达可以稍微放松一下，笑一下也没关系了哦。他现在看起来是生无可恋，他坚持不笑。好了，好，你死了啦！淘汰，淘汰，把自己害死了。你不能笑，他得再求了。我要投死了！哇哇哇哇！哇，我自己也不能笑。二一，等一下，你一个，哎，你一个，你一个，你一个。你在笑谁？你在笑谁？什么事？你在笑什么？发生什么事？不是，我输了。